要一份豆芽炒牛肉，怎么卖的呀？五十啊，可以帮我炒五十的吧？啊，好久没来喽。你还认识我吗？啊，对啊，没有。要豆芽啊？还要放盆花？阿姨，我从开州过来的，大老远过来的。对啊，阿姨再送一点牛肉呗，开了三个小时哎。那对呀，我整个大了。那阿姨，我再加五十吧，我当晚饭吃哎。啊，你不送，那我就再加一点了。这个不要放，专门加牛肉。啊，加多很快。几斤啊？这香果酸，大家。老九，尝一下什么味道吗？阿英哥舍不得吃牛肉，多吃豆芽哎。对。你再吃点牛肉没事的，味道还不重是吧？这卖几年了？30年了，这一碗你们觉得怎么样？